现在我就不急，俺们都死了，还有这么多没有摘。哎呀，好硬啊！我说我压到了，从来没有肥料没得嘛？没有，那粪箭的肥料啊。那儿白菜你看到了呀？哎，这白菜我看。哎，燕子我又摘得稀饭了，还有那面那儿菜也是。哦。那天我晚上我说南南我又黑了回去，我搞忘记了。一直摘燕子吃来，硬是没得了。干了太久不？盐水涨起来，啊，吃那个是羊水最没用。啊，吃鱼都要盐水的。哦，那点菜都吃得稀巴烂的去了，那鸡弄凶哦。哎，三个搞2块钱来掏了。
管。好久没捞鱼了。你捞鱼嘛，就是这种多加一点水噻。老师做的很的清水，挑下个硬的嘛，硬实的。这家没赢了，我以为怕晒死了，没晒死。大鱼都没有，这黄鱼噻。太阳不大。这是个多赢的嘛？啊，多得很清水，这个多弄点那边。啊，这海量不高。好个骨头了，你看还，久了吃不得干净肉了。